知情人士向自由亚洲电台透露，卡什地区附属县乌古萨克乡麦美提亚森伊布拉因于2017年初突然被逮捕，目前下落不明。自由亚洲电台对该地区进行的调查中发现，乌古萨克乡古吉拉村有57人被判处10年以上有期徒刑。目前居住在土耳其的附属县侨民表示，尽管麦美提亚森从事农业活动，但他平时避免与邻居之间过度交谈和争议。当他于2017年被当局关进集中营时，邻居和村民感到惊讶。该村村长在接受自由亚洲电台电话采访时透露，麦美提亚森先生被送进乌帕尔乡的集中营，后来被转移到监狱。据悉，该村有100多人在集中营接受所谓再教育，还有57名居民被判处长期徒刑，其中包括不少妇女。他们被惩罚原因是发送或接受所谓非法和敏感消息。据新华社报道，乌鲁木齐国际机场启用新一代自主安检设备。报道称，由乌鲁木齐国际机场分公司安检总站历时2年研发的安检自助验证设备近日亮相乌鲁木齐国际机场。目前，乌鲁木齐国际机场3座航站楼共37台安检自助验证夹机全部投入使用，每名旅客通过效率由人工服务的平均25秒降低至8秒以内，通行效率提高30%。据韩东网5月份报道，中国不顾国际社会日益加重的担忧，加大对东突厥散民众的一举一动的监控力度，以管控民众的日常生活。据某市政府下发的一份文件显示，该市以健全信息化维稳机制为由，加强社会监控，要求居民小区都安装无感知监测系统，以掌握家庭住户及访客来多少、他是谁、何属性、去哪里等问题。美国周一宣布，将开始把4家主要的中国媒体机构列为外国使团，此举将限制这些媒体机构在美国境内的运作。美国国务院表示，受该决定影响的媒体机构包括中央电视台、中新社、人民日报和环球时报。此举反映了上述机构作为中国共产党控制的宣传机构的真实地位。今年2月，美国宣布对中国5家媒体机构实施制裁，称他们被中国共产党作为宣传工具。以上5家媒体机构以及今日宣布的4家机构将被要求向美国国务院通报其人员名册和不动产持有情况，类似于针对包括大使馆和其他外交使团的规定。中国与印度军方代表本周一举行边境会谈。1周前发生造成数十人死亡的边境流血冲突后，中印两国间事态紧绷。本周，两国军方代表展开新一轮边境会谈。据印度媒体报道，会谈在实际控制线军方一侧的莫尔多举行。两国军方上一次会晤是在6月6日。当时，双方同意通过和平谈判处理今年5月初以来多个地点发生的边境争端。中国与印度军队6月15日再次在边境爆发严重冲突，造成至少20名印度官兵丧生。印方表示，中国军队在冲突中的死亡人数应至少是印方的2倍。印度陆军已下令给予中印边境实际控制线边防部队指挥官完全行动自由，在战术层面上应对突发情况。中印双方1993年签署的关于在中印边界实际控制线地区军事领域建立信任措施协定规定，双方在边境实际控制线2公里范围以内都不得使用枪械开火或以爆炸品爆破。欧盟委员会主席沃尔苏拉·冯德莱恩说，中国是欧盟的谈判伙伴，但同时也是经济和系统上的对手。冯德莱恩和欧盟理事会主席恰尔斯·米歇尔在通过视频会议举行的中欧峰会结束时举行了新闻发布会。欧中理事会主席米歇尔在峰会结束后的记者会上表示，为维护欧洲价值观而与中国进行的对话是必要的，但中欧双方在许多关键问题上存在分歧。
米歇尔表示，欧盟领导人向中方表达对北京计划在香港实施港版国安法的严重关切，呼吁北京当局遵守对港人及国际社会的承诺，维持香港的高度自治及保障自由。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表示，中国是我们的贸易伙伴，但同时也是经济和制度上的对手，这些都注定了我们与中国的关系将是复杂的。